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最帅的男人啊！今天我们到乡下去装一台空调，也是一台美博空调，我们自己卖的。顾客对我们十分的信任啊，想买一台这个空调来试一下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等会儿我们去下乡安装一下啊，还挺远的呢。喂，进入乡下感觉十分美好啊！这个春天来了，就是赏花、赏月、赏秋香，问天问地问家乡。哎呀，感觉真好，真得劲。现在新农村真不错。到达目的地，小巷子里，你看没地方停了。到，看你这技术还行哦，行不行？马上准备点东西，膨胀螺丝。你看这个空调小哥，快，你看，急啥呢？哎呦我的个乖！幸亏注营100万粉丝不得了了，你看，傲视一切，哎呦，你看不得了。顾客叫抽完烟再干，就不着急。我看胡师傅支都不敢支，你看，胡师傅直接当下手的飞，看样子，哎，还不敢支哦。美式轻奢空调啊，质保6年，马上开装。空调装在这个位置，然后顺轴管，打个支架在这个外墙上面。美博轻奢空调，小哥放弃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看，这个是。你看这个空调便宜不便宜啊？纯铜管制造。这个是顺轴管，顺轴管的话，我们就在这边开个口子；如果是反轴管的话，就在这边开个口子。所以大家要根据这个墙体的走向来调这个管子。我们在紧这个小管子的时候，尽量用这个小带扳手，因为小管子它管子比较薄，你要用大扳手太使劲的话，容易紧过头了，就容易漏气，知道吧？大的这个就必须要用2把大扳手。马上开始穿管子，由于它那个洞比较小，所以小哥把这个管子全部都包了，这样好穿一点。OK， 漂亮的很，配这个白底子就是好。插座够啊？这个插座差一点点，等会儿我们把那个插座给它掉个头就可以了。看小哥打的这个支架怎么样？非常 UI beautiful 吧？打的是不锈铁的，哎呀，这支架打的完美哟！别老说小哥不干活啊，小哥今天不是出来干活了吗？啦，支架打的好得很啊，支架打的绝对是 No.1。空调已到位啊！看小哥打的这个太好了，太完美了！马上给他这个接管排空啊！看胡师傅那个人，他又不出来干，一点干劲都没有。马上开始接铜管，这个是低压管，先把这个细管子紧紧啊。2个都先接上去，接上去了以后，小哥再告诉你哦，不仅是保温皮。用扳手把细管子紧紧之后，小哥讲话呀，这个细管子紧了，粗管子没紧，我们开细管，大声点，马上排空气啊，排5到10秒就结束，把这个粗管子紧紧。来个5到10秒，把这个粗管子紧紧。这小哥接的太严实。OK， 紧紧。接的太严实了，没线。然后这个线是有1/35的，对号入座就 OK 了。好，然后把那个阀门全部打开，就 OK 了。然后把3个螺帽紧紧，全部打开。不要急，胡师傅做事太着急了，要沉着冷静啊，稳中求胜，知不知道？还有什么要讲的？
哎，紧紧啊，不紧紧不行。这个空调就这样结束了啊！马上我们把接线盖装起来，给大家讲一下。其实小哥对它这个美博的这个接线柱非常喜欢，为什么呢？很多空调呢，它是上面有颜色，然后你需要这个对颜色接。像它这个写的1、2、3、4就比较清晰。对颜色接为啥呢？为啥不太那么完美呢？对颜色接，有的人他色盲，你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你色盲这不好对。看阿拉伯数字1、2、3、4最来劲。这台空调呢，我们安装好了。因为它这个上面这个洞啊，太高了，堵不到。这个机器咱不能随便爬上去，因为农村它这个墙毕竟不是特别牢固，所以我们决定怎么办呢？在室内堵就可以了。在室内把那个油泥塞到里边是一样的啊。这比较危险的话，尽量还是不要爬到上面去堵啊。小哥接的还是可以的吧？啊，不说打100分嘛，也是有个90分呀。自我感觉非常良好。哎呀，这个很多人对这个品牌可能比较陌生，他就会在下面评论说：“你这个空调我都没听过呀，噪音是不是很大？”马上小哥开机试机，就站在这个外面录给你听一下这个声音啊。叫你开个机那么费劲啊，你还想不想干啦？信不信我以霍董事长的身份开除你啊？哎呀，这个还需要董事会投票决定吗？不需要，小哥把你开除了哦。看这胡师傅这个样儿，这头型烫的太滋楞了啊！现在我们开的是炙热状态啊，来听一下声音啊。耶，没什么声音。有没有声音？那大家能听到吗？离得这么近了，没什么声音吧？这空调还是相当不错的啊！你看一点噪音都没有，只有风声啊，只有风声。也不是说那么的夸张吧，反正它的静音效果确实是不错。空调效果现在不错啊。这个插座因为不够，所以我们把它掉了个头。这个墙卡因为它那个太靠墙了，所以卡不起来。这个空调装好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效果也试好了，顾客非常的满意。因为小哥我们是对这个空调比较了解，所以我们长期在卖这个空调，所以我们拍视频的时候，就会经常涉及到这个空调啊。所以真正效果好还是不好，其实你也不能完全听信于我，最好是自己花个1、2千块钱购买一台，回家试试，装了你就知道效果好还是不好，知道吧？因为有的时候，毕竟我们说你们只是一个听者啊，实际你们没有碰到、没有遇到、没有装它啊，因为它毕竟它品牌不是特别的小，但是在我们南京这边卖的还是非常不错的一个品牌啊，而且性价比比较高，就是那句话叫怎么说来着？叫好吃不贵啊，经济实惠，就是这么回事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啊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